哎呀妈呀！老秦，你这鞋也要坐沙发呀？啊，你真有意思，我发现你啊，那鞋都放沙发上。哎呀妈，这是有多困呀！回来家一眨眼的功夫，躺沙发上睡着了。哎，哎呦我的妈！跟你说个事儿，起来商量个大事儿来，别睡了哈。这丽丽马上过生日了，这那个孩子他奶奶和他爷爷都来，准备啥菜呀？不得和你这个一家之主商量商量呀。起来哈，别睡了哈，说个正事儿。你怎么那么困？你晚上你说10点来钟睡觉，早上基本上是6点半起床，你说你还睡不醒啊？起来吧啊，商量个大事儿。别到时候我做的饭不好啊，或者是买的东西不合胃口啊，那个食材不行啊哈，怨我。2个人商量着，你经过你同意，你同意我也同意去买东西，是不是啊？你不然我辛辛苦苦的去买菜买肉，回来家累得一身汗，哎，你说你买的啥菜啊？不好，挑三拣四的，是不是？所以呢，和你商量着。几个菜？我爸我妈也来，咱一家4口，还有他奶奶他爷爷，这不七几口？4口8口人，8个菜是不是少了8个菜不多呀？10个菜至少不得10个。啊？那你说做啥菜？我去买等着。做啥菜得让它有荤有素啊。那你还用说多了吗？有海鲜。你说你就说买啥就行了，不用说那么些废话，又是买海鲜啥了的。虾。你等一等，我找个笔记着，好，记着，我之后拿着那个本子去菜市场，买那些食材就行了。你不然他老是忘，东西太多了。那10个菜，那不得好几包啊？可以。想还想不着，又不是100个菜。那你写还是我写？你写吧，我写那个字你刚不认识。你说我写，是不是？我说你让我一下子想10个，我也想不起来呀。先做几个我拿手的，我做的味道不错的，就是做个那个水煮牛肉片儿。水煮牛肉。好，我怎么感觉你做那个聊聊哎？不是还好吃？你没看那个颜色，色香味俱全，那个颜色多好看，那个辣椒一铺，那个油一泼，那多带劲，那不跟饭店似的，上档次，那一大碗。我感觉那个牛肉还不如那个里脊。里脊肉，那里脊肉更好，牛肉还贵。对。里脊肉那个它做出来嫩，是不是？对，嫩好吃。那啥，那是牛肉还贵，我告诉你，那就水煮肉，买10块钱的够了吧？10块钱买一不少啊，啊，也不能光吃。一顿吃的话够了，你还得买另外有一些食材呢，蔬菜一类的。10元水煮肉。那你还得买配菜。水煮肉就是肉买10元的，配菜豆芽、豆皮儿、小青菜。豆芽、豆皮儿、油菜这些就花个6块钱够了，这些配菜6块钱够了哈，6元。妈呀，把价格也写上了啊！那看一看这10个菜总共花多少钱哈？大虾做一个番茄汁大虾，番不会写加拼音哈，番茄汁大虾不会写加拼音，佛安番。那不有番茄酱吗？照着写不就行了？自己看自己认识就行。番茄茄子的茄，番茄照这个写吧，番茄汁大虾。这个没文化真可怕，连个这几个字，你说就连这几个字就不会写。番茄汁大虾，大虾买30块钱了吧？人多不是？人多少了不够哈。对呀，就是不知道那个茄汁大虾符合不符合所有人的口味儿。
你看看去咱妈家吃饭，就是孩子他奶奶家、他爷爷家，那就是切一点熟食，炒几个菜。老年人他不会就是做饭呀，他不会那些新创意的饭，都是那些。都是那些怎么是年吃顿顿吃的饭，都是对，没有创意。对，就像所以这次我必须做几道有创意的菜，让他们尝一尝。对，就像去你妈家那边似的啊。我妈也不行。那个凉菜一拌，哎，一盘整2盘，你看看多好看，又简单还又多。我妈也不行。上次我做了一个番茄汁大虾，是你做的，好像是不是？嗯。我爸吃的牵手指啊，说特别好吃。2个菜儿，再弄个买块牛肉拌黄瓜。牛肉拌黄瓜。我把那个牛肉卤好了之后再凉拌黄瓜，行不行？放点花生米儿啊，放点花生米儿啊也行。那还得买牛肉，黄瓜家里冰箱里有。冰箱那个黄瓜好几天了，不新鲜了。这次哈，孩子过生日哈，把那个孩子他爷爷他奶奶请来，不是说哎呀我们把他请来就是为了拿红包哈，朋友们，就是他们不来，每到我们家丽丽过生日还有新城过生日，他就请我们去他家吃，是不是？对。我们不让他来，他就请我们去他家吃，所以呢，这次我就是让孩子他奶奶和他爷爷吃现成的哈，吃我做几道拿手的菜，让他们尝尝我的手艺。他们做那些饭都是太那啥了，就是感觉就是太那啥了。黄瓜牛肉买30块钱的，这3个菜哈，这3个菜啊，60、70、76块钱，3个菜就是76。这3个菜了，还有，不行的话你就弄个熟食也。丽丽喜欢吃，孩子过生日还要将就孩子的胃口啊，不能光顾我们大人，是不是？丽丽过生日她喜欢吃那个鸡排，我再买1块鸡胸肉，5块钱的鸡胸肉就炸一大盘，鸡胸。你别光买鸡排了，你不行你去买点鸡柳自己炸吧。哎呀，自己炸的鸡胸肉便宜。鸡胸怎么写？西用胸哈，胸不会写，加拼西用，是不是西医用胸？是不是缺个一？是不是西用胸还是西医用胸？鸡胸肉了是吗？5元哈，2个菜儿，3个菜儿，4个菜儿。这才4个。那想了一半天才想了4个菜。那你还得弄点汤呀，做面条还做米饭。早上给孩子下点面条，中午给丽丽过生日就不下面条了，就吃点米饭。那就做米饭，然后你弄个小青菜，弄个丸子汤。哎呀妈，全都是复杂的，我怕我那个一时半会儿的忙不过来呀。熬个西红柿汤吧，还简单。西红柿汤9个菜1个汤，汤就是西红柿汤吧。那肉丸汤不太麻烦了。那我做起来你看全都是那个难度的，比较有难度的，而且呢都是麻烦的，是要消费时间长的，那不太麻烦了。肉丸是不是？那也行。要不把这个肉丸我等着提前弄好，把那个肉丸我在家里没事的时候哈，就是从明天开始我就开始收拾置办，然后把那个肉丸早去买了，早放锅里先蒸好了，然后等着哪天吃把它拿出来加热一下不就也行哈？对呀，那不就行吗？行，那个肉丸汤哈。肉丸小青菜。丸子的丸哈。汤。哎呀妈，5个了哈，4菜5汤，6是啥？老辛想一个，老辛。刚才和老辛那个商量了一下哈，记9个菜了，还缺1个菜，不是9菜1汤嘛哈。然后呢，我们又加了一个肉食拼盘，油豆炒腊肠，西兰花豆腐哈。最后一个菜了，老辛，好好想一想，来一个再来一个高大上的。那就必须得有肉了，还少鱼，必须得弄个鱼。弄个鱼哈。是啊。他就算丽丽不爱吃鱼，你也得弄出来一个啊。行，弄有代表性的。对，有代表性哈。行，这就10个了哈。你看这些，来领导过目哈，这是我写的。我写的之后，你看看怎么样，合适我就去备食材，就去买，在家里先备着哈，等着哪一天
把那些东西啊洗一洗，弄一弄，等着哪一天丽丽过生日，直接做就行了，还简单。等着吧，去买条那个鲈鱼，或者是那个海水鱼，清蒸，泼点油，也爱吃，丽丽也爱吃。哦，清蒸啊，也简单，是吧？那最重要的一点是有个是问题，有没有刺？刺多少？刺你不会找个少刺的？哪条鱼它没刺？都有刺，但是有刺多的，有刺少的。哎，这个仇人这个问题，你看看这些，你过目一下这个菜单怎么样？你看看那个就写个鱼就行了，我就有个数了。这都是你看好的哈，别等着哪一天我做熟了，哎呀，你整了一桌子啥菜呀？这个肉菜有水煮肉片儿啊，茄汁大虾，还有这个妈胸肉，鸡胸肉，鸡胸肉，你别念了，我念不来。吓人！我去，你不认识？你写这个字，我真是不敢恭维。你不认识？朋友们能不能看清我写的字？我写的字只有我自己认识哈。看看啊，总共多少钱啊？水煮肉片10、16、30、76，鸡胸肉5，加上这个肉丸小100拼盘。肉食拼盘呢，准备就是买点猪头肉或者是猪耳朵了，或者是那个别的东西哈，一拼盘哈，不然光买猪头肉太单调。这一拼盘，这一盘呢就得40元，这就是140了。买点腊肠炒那个油豆，那个我婆婆很喜欢吃那个油豆，上次去她家做那个排骨熬油豆哈，挺好的。然后呢，西兰花炒一个素菜，也不能光吃荤的啊，荤素搭配。豆腐3元，就这个菜便宜，3块钱的豆腐做那个麻辣豆腐下饭，主要是哈，那个麻辣豆腐放点火锅料啊，可好吃了，比那个做肉都好吃。还有啊，清蒸鱼，这10个菜下来杂七六八的那个一说哈，简单的一说，200来块钱，还是在家里做实惠哈。就是赚个忙劲。忙没事啊，我不是家庭主妇吗？我家庭主妇呢，这几个菜你说我再拿不出手，你说我这家庭主妇不白当了，是不是？那行，你也满意，我也满意，是不是？行，你就照菜下单就行了。省着哈，哪一天朋友们，我不和老辛商量哈，这个是个大事儿，是不是？我们家丽丽过生日，我不和老辛商量，万一这个菜熟了，他回来家一看，我父母也来了，他父母也来了，哎，一看，你看看老人家来了，你看看整了几个啥菜呀，是不是？他不满意，你就是2个人哈，遇到事儿了有商有量，商量着来，他就没有毛病，没有意见了。不然为这个事去吵架，不值当的，是不是朋友们？你说行不行？这几个菜能不能拿出手？朋友们，给提建议。还有啥好菜？主要是吧，这几个菜我还能做，你复杂的哈，太复杂了我也不会。那我拿手菜还有啥？拿手菜？拿手菜啊？稀饭。你拿手菜好像没有啥了哈，一年到头我们家平时也就吃这个哈，差不多吧。好了，我们和老辛再研究研究这个事儿哈。今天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了啊，拜拜。